请问咱会用倒一句话来形容人吼足够的，又搁讲无重点的 ？A. 一喙挂双指 ；B. 大指搁兴趣 ；C. 十喙九尻川。哦，你有40秒的时间。哦，讲一个人讲话无重点啦，嘿啦，搁够话啦，对啦。哦，对，我感觉我 C 我会使先卖，哦，十喙九尻川。十岁到下真是讲足侪人的意思，三姑六婆迄个意思啦，十个喙啊九个尻川种。对，所以应该是无可死能。袂掉。嘿，死袂掉，所以剩 A 甲 B 吼。一喙挂双指，挂相记，相双指，啊，唔敢若蛇共款哦，啊，吐的，啊，蛇袂讲话啊，系啊，大字搁兼兴趣，大字就是讲话就无清楚啊，爱讲，对，表达无来重点。这边，嘿，你感觉咧？你认为咧？应该是 B 吧？是，安尼啦，投票所以就答案讲有。答案哦。有答案好，来，你的答案哦，是。我的答案就是 B， 大字兼兴趣。好，咱来看一下哦，大字搁兴趣，对唔对？好来，恭喜哦，得到6000咯，分数我赢回来咯。来，老师，嘿，一喙挂双指吼，诶，讲两个指意思讲做到讲话安尼啦，所以是咧形容做到讲话。嘿，啊，迄个另外第三个，迄大家就知影。嘿，啊，这个 T 就是讲足爱讲话，啊足够话，安尼会字就对啦。嘿是。